大家好，今天来到我们这个实战缅甸翡翠之木讷篇木讷有色秘境，来看看我们在矿区一顿火锅的价格。收下来木讷的这个翡翠原石1号，这块料子的话是一个全赌的料子，这一块釉质已经是达到了一个糯冰的效果，压灯看已经是很明显的看到起胶感。像这种品质的话，做出来手镯跟挂件都是很漂亮。那么现在的话，我们已经把货切出来了。想要看的宝宝们可以来我直播间现场加工给大家看，感兴趣的朋友抓紧时间下单了。